大爷，那个不能吃，都被苍蝇咬过了。啊！可恶的苍蝇，走开走开！这夏天来了，这苍蝇就是多。对了，我有个好办法，用这个。都没说了，小孩子不能用杀虫剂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小时候啊经常用，没那么多虫讲究。别提蘑菇头的。对呀、啊，闻一点点就好了。哎，不能喷，不能喷。你怎么了，大牙？我不小心弄到嘴里了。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那可是有毒的。蘑菇头，我头疼。蘑菇奶奶，你不是说没事吗？啊，这我也没遇到过啊。我去找冬梅姨。冬梅姨，不好了，大牙把杀虫剂喷到自己嘴里了。啊，坏事了，我们赶快回去。啊，我头好疼。你们记住，小朋友千万不要随便喷杀虫剂，那样非常危险。